闪烁，夜幕里放光明。上周末，王心凌的 Sugar High 世界巡回演唱会在台北小巨蛋盛大开唱。王心凌不仅带来众多经典歌曲，甚至大跳性感椅子舞令现场观众为之疯狂。网络温度计透过 People 大数据关键引擎舆情分析系统看到，王心凌近一周声量最高点来到3894。然而，热门关键字是郑秀妍。这是因为演唱会的第二天，让全场粉丝更加惊喜万分的一幕发生了。王心凌特别邀请到韩国歌手 Jessica 作为神秘嘉宾，两位歌手合唱了《爱你》，让现场观众掀起一波高潮。演唱会即将结束，王心凌再次登场清唱许多歌曲，而她的嗓音让现场观众陶醉其中，为这场演唱会画下了完美的句点。最后一首了、可是小星星会不会有些人不太会啊？不会不会，但其实我蛮喜欢这首歌。天黑的时候我也愿陪着你，再小的闪烁也努力放光明。当有天我在夜空里偶尔被发现，希望我